收到，打开产品包装，内置说明书、遥控器，抽出泡沫箱、水箱、储物管、基座。共有3种加水方式：方法1，直接向水箱内加水；方法2，直接向顶盖顶部加水；方法3，取下顶盖组件，向基座内加水，装上水之后，将基座连带、潜水泵以及抽水管安装到水箱上，撕开屏幕保护膜，取下储物嘴组件，将整个储物组件装上即可。数显屏操作：插上电源，数显屏亮1秒。工作中轻触电源键，屏幕默认6档，触摸2次加湿键，数显屏显示1档，可1到6档循环调节。水箱灯也会随加湿档位大小进行亮度切换。触摸定时键唤醒设定1到12小时。数显屏上除电源键指示灯之外的所有灯光都熄灭，氛围灯按1档加湿键灯光常亮，电源键白色常亮。每按1次横湿键增加5% RH。在30%到90% RH 循环选择。长按横湿键5秒开启或关闭语音控制功能。已关闭语音控制。遥控器操作：将透明拨片取出，遥控器方向对准机器正面，根据遥控器图标按键操作即可。连接米家 App， 机器右侧扫描产品2维码，或在应用商店搜索米家。新用户需要注册米家账号，设备通电后自动进入待配对状态，长按开关键5秒，信号图标闪烁。点击 App 首页右上角加，进入添加设备页面，点击机器名称缭绕，等待连接。点击连接完成，进入下一步。可以设置房间名称以及更改产品名称。之后点击下一步，设备连接成功，之后就可以直接在手机上操作即可。可以根据屏幕图标使用手机操作需要的指令即可。语音控制操作：在打开语音功能情况下，唤醒词小象小象。小象小象，主人，我在。定时5小时。好的，已定时5小时。打开加湿6档。好的，已打开6档储物。可以根据说明书上的语音指令念出词条即可。